唐毅的一生。 Action！ 好，我这边课程结束了，我马上过去啊。哟哟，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，你的书。没关系没关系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有没有伤到？没有没有没有。哦，你好你好，我是那个，我是大三的学长。学长你好，我是大一的新生，我叫唐毅。哦，你好，我叫云海。你好你好，我还赶着上课呢，那我先走了。啊，行，那你先忙。小毅。哎，你在干嘛？我在等你呀。你知道今天是不是什么节日啊？我不知道。我们老地方见，我给你买礼物了好不好？好的好的好的，你等我。好。亲爱的愚人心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家人们，你们猜一下，我们接下来我要做一件我人生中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家人们，你们猜一下。小海，今天有什么重要的日子吗？嫁给我吧，好不好？干嘛？嫁给我吗？你愿意吗？要不要嫁给他？要不要嫁给他？我们要结婚了。娘子，啊哈，好心唱尽歌唱最美的烟火。娘子，啊哈，和你唱尽歌看最美的烟火。你陪我唱情歌看最美的烟火，在城市中牵手，我的爱为你颤抖。离开多少风雨后，爱上唱情歌，你誓言的心动，真爱的所有。好开心啊，我们结婚了。每天都是那么晚回来，现在都几点了，看一下，两点钟了，不知道天天在外面干嘛。等一下回来我绝对跟他离婚。你终于知道回来了，你看他几点了？三点了。哎呀，你还知道有这个家吗你啊？这不天天得应酬吗？应酬什么你啊？来来来来，让我坐坐会坐会。身上什么味道这么香啊？哪有什么味道，酒味呗。酒味，这香水味你知不知道？你跟谁在一起啊？啊，我跟老王老张啊，这不每天都得请他们吗？也许这个被我深爱的男人，把我深深深受最笨的女人。哥哥拿点水啊。说的白度话，喝喝喝，你喝喝。这个是水吗？我们离婚吧，好不好？哎呀，离离婚！离什么离？说八百回了，那真是。哎，这样子有什么意思吗？我问你，我们这样子过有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心里就没有我？你身上有他的香水味。上酒，你说今天我买单。上吐的一定都上。你身上有他的香水味，是你赐给的自卑。你要的爱太完美，我永远都学不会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几个去陪张总王总，不要到我这边来，我老婆爱着我呢，我也爱着她，在家等我呢。熬了一辈子，闹了一辈子，终究呢还是也吵不离闹不散，还得咱俩过一辈子。坐会儿。靠着背坐在地毯上，听听音乐聊聊愿望。你希望我越来越温柔，
在心上。你说想送我个浪漫的梦想，谢谢我带你找到天堂，哪怕用一辈子才能完成，只要我讲就记住不忘啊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一路上收藏点点滴滴的欢笑，就再有一座这样一慢慢聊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直到我们老的哪儿也去不了，你还依然把我当成手心里的宝啊。走了一晃两年多了，但是啊，在我心里，我爱你一辈子，你永远都在陪着我。东阳，东阳，哎呀，干嘛？你当年是不是故意撞的我？我不是。啊，就是就是就是、啊。我故意撞的你，行了吧？找电影开场了，快点，我带你去看电影，快点。我们要结婚了。你会爱我一辈子吗？我会爱你一辈子。老婆最好最好，少喝少喝，保住好自己的身体，怎么爱我一辈子？好好好，老婆最好。吵了一辈子，闹了一辈子，身边有个伴儿，永远他是一辈子。希望所有的家人们能够珍惜身边的那个他，让我们好好过一辈子。